有什么长得很凶但其实很温柔的生物？哎呦，又到了好奇心最爱的不知道多久一回的盘点视频啊！也不说别的啊，主要是最近家里出现点小伙伴啊，让我十分想做一期视频。那么这位小伙伴是谁呢？作为一个外骨骼生物极度恐惧者，说出他的名字我都得深呼吸一下，那就是油盐。哎呀，就这种妥妥出现在恐怖片、末日片、探险片里一点不违和的造型，你别说靠近他，我光看见他我就得原地战吼。不过其实啊，有一说一，他更怕遇见你。你别看他长得跟什么变态实验的产物一样的，其实这货特别怂啊！对，温顺都不足以形容他，就是怂。你要是觉得你看见他你吓得够呛，我敢保证他看见你的惊吓程度是你的10倍。不像我那个最烦的蟑螂，他妈的蟑螂就跟有什么雷达一样，能精准的分辨出来人群中谁怕他，然后玩了命的往那个人那儿跑。我是真的服了。而且油盐这家伙喜欢阴冷潮湿，就人身上那点体温在他们眼里跟下火海差不多。最重要的是，油盐的菜单上最大的一道主食就是蟑螂。所以你看啊，胆小不攻击人类，还帮人类灭害虫，这不就妥妥的人类的好朋友？来，大家欢迎一下人类的好朋友。说白了我白说了，当时上学时候宿舍里闹蟑螂，就是广州土特产那种猛男型蟑螂，我就想到了养猫防老鼠的妙招。结果上网一搜，出来俩结果，一个是白鹅高脚猪，一个是油盐。我都服了，我怕蟑螂难道是怕它咬我吗？这俩大哥一个长得比一个抽象，真买回来放宿舍，那不就和天天围观异形大战铁血战士一样吗？不说了，反正小伙伴们要是真遇到油盐了，我保证啊，你跺跺脚它是窜眉影子。不过窜眉影子好像更吓人。说完了虫子啊，再来一个更是重量级的海鬣蜥，世界上唯一一个能适应海洋生活的爬行动物啊！这货长得我真是没话说，头上全是肉刺，背上一排角刺，爪子又锋利还又是钩子形状，甚至还能在海里行走，这不就是哥斯拉吗？你要是说哥斯拉设计的时候没参考他，我是真不信。但是呢大哥都长成这个样子了，结果是个纯素食主义者，天天趴海底啃海藻吃的，这什么反差哥？这就和你跟我说一个长得和泰森一样的猛男，浑身上下没有一块皮是没纹身的，结果大哥是全国十字绣冠军，有什么区别？而且海鬣蜥还是异为物种啊，性格十分温和，简直让人难以想象。再来一个棕狼，虽然它长得像狼，名字里也有狼，但大哥其实是属于一种独特的犬科动物。不光如此，虽然它也是食肉目的，但你要是只给它吃肉，它立马就营养不良。对，大哥真正的主食是水果和蔬菜，肉对于他来说最多算个甜点，这你敢信？而且他最爱的食物叫做狼果，这种果子在人类界也有一个鲜为人知的名字啊，那就是西红柿。我是真的没话说了，喜羊羊与灰太狼撑不起我是吗？这不纯就是个焦太郎。不说了啊，这个话题下我还有一个不得不说的生物，真是我童年阴影。小时候我一直以为这货就是电影大白鲨的原型，那就是体长近8米，体重4吨多，天天张着血盆大口在海里游来游去的老鲨。你就说这长得吓不吓人嘛？但人家其实性格非常温和啊，张个大嘴也只是为了吃浮游生物。反正我管你这那的，说再多也没用。这要是让我在海里遇见它，你都不用它捕食，我直接一个嘎巴我就死那儿。得，咱下期再见，吹吧。